基于对于家乡的使命感哦，所以我没有打算到桃园参选。我是林智堅，桃园市长参选人，给我四年，我给你世界级的桃园。说谎的人要吞1000根针哦。十二亿的新竹棒球场，开幕时大家都来沾光，场内有水沟，女厕门装反，全部都被迫上网，洒水器落漏水是过多，算都花去什么地方，剪了彩之后两天四个人受伤，为什么最后改成这样，新竹棒球场12亿冷场，剪彩完后十九没了正副市长，选桃园市长，新竹青年大家都说吧，我的专长不是盖球场。好好跟着小兵，挥军北上当桃园皇帝，突然被论文偷袭的我好慌张，论文也不过是纸气张，我没有说谎，不然你测谎，我好多学长亲朋提名过发错榜单，明通老师你说怎么办，我没有说谎，让我选市长，有没有学会对我选市长没有影响，我想当市长，新竹已经不能去上班，毕业证书直接抄两张，我没有说谎，学论会黑箱全当都望着台式之列车，结果还是做民进党不慌，难道你要投给国民党？谁知道最后真相碰上，有没有这个学位对于我参选桃园市长其实并没有影响。我选择离开桃园市长选举的战场，未来来支持郑运鹏。各位，你们可以理解我现在的心情吗？百口莫辩。而我呢，会走在人越来越少的路上，忽然发现
我已经开始想念新竹市了。我的专长不是该求差。